夜市里大家戴口罩，人挤人来买小吃。这里是去年云林县的西螺东南夜市。对比今年五月多开始三级警戒，夜市没办法营业，摊贩无法做生意，只能在路边摆摊的情形相比，差别非常大。20000啊，现在呢？现在在路边摆这样子，几千块，哇，差那么多。摊贩表示生计大受影响，但是为了防疫只能配合。而近期疫情逐渐趋缓，云林县政府指出，为了摊贩的生计，一度决定7月4号在东南夜市示范县内第一次夜市微解封演练，让当地民众好反弹。照道理这样来走，反而是有一个危机的风险。这样子吧，我觉得还是尽量少跟群众接触会比较合适一点。当地民众表示，本土确诊个案还是陆续增加，就算营业了，风险依然很大，所以都希望县府不要解封夜市。哦，去跟咱这摊贩啊，去跟拜托讲吼，啊，伫咧7月12日之前，大家好忍耐者，反正忍耐较久啊。连夜市主委都抗议，希望可以不要营业，等到7月12号后再一起解封，不要拿健康开玩笑。那我们也试图就是尝试希望在夜市微解封，但是我们要听取所有乡亲的一个反应了。县长听到抗议消息，一早也紧急改变决定，暂缓夜市微解封。虽然三级警戒有可能将要解除，但是传染力更强的 Delta 病毒来势汹汹，许多民众都希望不要为了一时的经济因素演变成防疫破口。 TVBS 新闻蔡松伶云林采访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同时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焦点，等你哦。